这里是鸡公山国际艺术园，算是在河南省信阳市的边上。我们现在往里边走看一下。我的房车就停在这儿，然后我是从这边过来的。写生创作基地啊，这边是画画的。走进去看一下，这是一个人脸。哇，这里边还有卫生间，还可以加开水，这边也可以接水。这边荷花开的时候肯定特别美。一个人在这个无人的景区绕一圈这是个屋子，咱们就不往里走了。这是个打餐处，这是个饭店啊。看一下景色啊，这边果然是写生的地方啊，风景非常美。哇，这边好多喜鹊，看。别有洞天呢，还有一个小湖。这边还有钓鱼，有没有写生的？看一下，好像是没有。这边还有皮划艇，可能夏天来玩的人比较多吧。现在不是季节啊，没有人。这边在做展馆的装修，进去看看什么样子。这是舞台。看了一圈啊，没啥意思。这边风景很好，但并不是个景区，没什么玩的，附近没什么吃的，所以咱们不在这儿露营啊，继续出发。OK， 我们现在回到家，在那边接点水吧。这边正好有那个洗手间，用我这个折叠水桶可以装10升。哇，加了桶水，冲杯咖啡啊！这个开水是我昨天在加油站加油的时候顺便打的开水，还冒热气呢。看，喝完咖啡，简单收拾一下。以车为家的生活，咱们现在继续出发。给我的保安队长8个鸡蛋吃，就当做他的早饭。给他捏碎了。胡辣汤没有了，说是早餐才有的，起晚了。狗子，大黄。毛毛，毛毛，你干嘛呢？嗯？怎么了？好了，好了。摸狗了，我现在去洗个手。老板能洗手吗？这里可以洗手。好，午饭，炒面8块钱。有荤有素啊，荤就是鸡蛋，素就是青菜。刚吃完饭，他家的炒面太咸了，我现在回车里边喝点水。移动的小家就是方便。逛了一圈，买个牛肉干，别的啥也没买。在这躺着歇会儿，今天开车开累了。今天想吃炸鸡了，点了个外卖，一会儿就送到了。OK， 不到半小时，我的外卖就到了。还有一瓶冰镇的肥宅快乐水啊！等一下我的晚饭，炸鸡，这是年糕吧？炸鸡特别脆，特别好吃。经常有人问我用什么拍视频，我平时就是用一个手机，然后用这个麦克风，偶尔配一下音，然后用这个幽篮子的支架，这支架也挺好用的。酒足饭饱，一会儿想洗个澡，但是今天车里边的水不多了，我一会儿准备在附近找个宾馆吧，然后洗个澡，正好就在那边睡了。今天保安队长就自己在家执勤吧，喂完他晚饭，然后一会儿溜达上个厕所，明天早上我就回来。老板，甘蔗咋卖啊那个4块钱一股，15块钱一股，1万2股。能给学好是吧？来这个吧，10块。好几年没吃甘蔗了。还给学好，看着挺新鲜啊！哈，在我们老家那边，我没吃过这种带绿叶的甘蔗，一般都是冬天吃，这边都是很新鲜的，10块钱一根也不贵。这都自己种的呗？老婆自己种的。啊，一天这些能卖没有？有可能不够卖的，上我拿一次。啊。然后再慢慢来下，我就出钱了。
啊，这个甘蔗运到东北那边的话，这个绿叶都没有了。这也用不到那时候。一包牛肉干，一包甘蔗，一共花了26块8。放这边去，一会儿开车。出了一圈，甘蔗10块，牛肉干16块8，一共花了26块8，加上吃饭8块钱，花了30多。出来遛个狗，这个露营地附近有点吓人呢。回到我的小家，还是我的车里有安全感呢。刚洗完漱，安静的夜晚，一个人在车里边，真舒服。这就是我自己的小世界。小小在前面睡，我在后边睡。先玩会儿手机再睡，明天自然醒。现在门外边有声音，我开门看一下。小小睡着了，他竟然没叫。我现在打开左右的窗户看一下外边。听见了吗？外边有声音。我把这窗户打开了，但是外边就没有人啊。这边露营地应该挺安全的呀，还有路灯呢。这边是个单位，不知道什么声音。我现在猜可能是这个叶子吗？这个叶子掉这个车顶的声音。我还以为有人呢。看这边应该是叶子啊。锁下车门。我在后面躺着玩手机，我都能听见车外边有声音啊。估计应该是落叶，因为刚才看来附近没有别人。这小小这家伙没反应，就躺着睡觉呢，真的，一点反应没有。什么时候他会叫呢？就是外边有人拽车门，或者是有人敲门等等的时候啊，他才会叫。外边细微的声音他从来不叫。有个好有坏吧，就是他不叫的话就不打扰别人啊，但是呢不叫的话也失去了一些警觉性，是吧？在那看我呢，你看，你这个保安队长被撤职了，我告诉你，以后你老实待着吧，你当保姆吧，你别当保安了。哎呀，我以为遇到贼了呢，吓我一跳，刚才很紧张。